30岁那一年，我的账户里面有了1200万，我突然成了畅销作家嘞。我的理财是完蛋的，几乎每一笔都亏损。我那时候在想说，我有那么愚吗？商业或理财对我而言那么难吗？我就开始看商业周刊。我还记得海尔这个故事啦，来了一位张总经理，他就把他们公司的不良品就找出了76台吧。为了要证明我们以后会有很好的品质，我们就把那个冰箱当场敲碎，因为他有勇气打破他的过去。其实我以前还算是一个固步自封的人，大概也就是从打破冰箱那开始了。我1年会去学一种技能，咖啡师啊、珠宝啊、各种酒类啊，我应该是拥有牌照最多的酒家女，我觉得。我只是如实的在做我自己，看看一个这么平凡的人，到底可以发展到什么样的人生？生命就只有这一次，你试试看嘛！你不尝试失败，你怎么会知道什么叫做成功呢？